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口，欢迎收看《就要在家煮》。今天要来做一个家常创意料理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主角呢，就是在 Costco 可以买到的这个华师傅水饺。华师傅水饺呢，它最特别就是说它 CP 值很高啊，一盒像这样一盒，你买的一盒现场，我昨天去买299，它有两包90克，就是180克，这样多少钱？也就是说一颗大概1.66块。那如果你不想出门哦，你在线上买，好，那在线上买的价格是379，379一样180克，那这样一颗多少？2.1块。哦 ，CP 值很高哎，1.66块，或是2.1块。CP 值都很高，网上很多人推荐它很适合拿来做煎饺，在家里小朋友很喜欢吃水饺料理啊，所以我就想尽各种方法做一些水饺料理让小朋友吃，哦，尤其是煎饺，小朋友很爱吃。那吃久了之后有什么变化呢？总之，我们今天要教三种让大家可以在家里简单可以变化的水饺料理，就开始吧。试吃时间，鸡蛋煎饺，好，试试看。哦，听到脆脆的声音了。嗯，不，因为你用煎饺啊，有一个优点是它会爆汁。哦，加蛋可以，它会有一个蛋的香味，会比你那个冰花煎饺做的时候口味不会那么单调。撒点盐巴是 OK 了，我觉得如果要加酱的话，就加点酱也 OK。嗯，可以。第二个我最期待，因为我本人是喜欢吃糖醋，用气炸的这个厉害，上面那个折痕的地方啊会特别脆。如果嫌酱汁不够，还可以自己再加。哇、哦，有要虚哦。嗯，这个也会爆汁，超脆的。鸡蛋煎饺80分，糖醋煎饺90分，嗯，就可以。好了，最后一个。啊。其实我在家里很常弄的是皮蛋面，麻油皮蛋面，红油，我觉得可以再辣一点，哦，再加辣还不错，给它85好了，要辣一点的话是90分，还是不够辣，又有芝麻酱加皮蛋就是一绝，又有加面皮类的东西或是面类的东西很搭，还有你自己喜欢吃辣的话，最好再辣一点，那醋当然要加一点了，平衡一下它的口感味道。好了，今天介绍了三种水饺创意吃法，你学会了吗？再见，拜。好，开始吃了，试吃员。哎
要问你，荔枝，荔枝，是多拉奔驰，哇。